做隻普通的馬仔，任怨任勞是運低，做隻簡單的馬仔，任喝任鋤頭望低，平庸和平凡令你一生無地位，凡人上頭痕平淡也有閉翳，傻人和庸人害怕損失而落地，勤勞和潛能才令鬥志盡發揮，全力去衝刺先過終點冇問題，時來運到場場係你威，全力去衝刺跑到抽筋冇問題，用毅力勇氣側身未見底，盡力拼搏升班冇問題，做隻出位的馬仔，任我獨行南同西。